迎各位来参加这场关于户政事务所它的一个招考说明会。那相信透过今天这一场讲座呢，也能让大家对于国家考试户政这个类科有更进一步的认识以及了解。那今天的讲座主要就会分为这5个部分来跟大家做一个分析。为什么你要考户政事务所？洞悉考勤，你才能够战无不胜。第二，工作性质，户政单位钱多事少，离家近，工作单纯轻松，到底它有多单纯？第三，薪资福利，户政人员薪资好，福利佳，私人企业要怎么样来跟它做个比较？接着，考科准备，考什么？怎么考？如何准备效果最好？那在今天的讲座的最后呢，会再针对最后一个部分，再来为大家做一个总结。那首先，我们先来了解户政它目前的一个招考概况。国家考试中最具传统的2大考试体系，就是每年7月的高普考试，以及12月份的地方政府特考。而各位同学今天所关心的户政，其实不论是在高普考或者是在地方政府特考上，都会向中央以及地方单位来提报缺额。而考取之后呢，主要分发单位则是在内政部的户政司以及各乡镇市区的户政事务所里。但是户政相较于其他的国考类科，存在着一个比较不一样的现象。差别在哪里？差别在考科。以普考户政而言，考的是行政法、国际与户政法规、民法总则、亲属以及继承，还有移民法规这4科。而在地方政府特考4等的户政呢，考的则是行政法、行政学、民法亲属以及户籍法规。在难度上，高普考的考科难度也会比地方政府特考来的再稍微困难些，但是缺额却并不会比地方特考来的多。为什么会呈现这样子的一个现象？因为高普考中所需要的户政缺额多为中央缺，主要分发在我们刚刚提到的内政部的户政司以及各县市的一级机关，负责处理的业务为全国性的，因此缺额的需求量也比较没有这么大。而地方政府特考呢，主要则是分发在户政事务所。户政事务所属于基层单位，各乡镇市区皆有户政机构，主要负责的业务是与民众生活息息相关的一般业务，因此在缺额的提报上也会比高普考来的多出许多。在考科的难度上，高普考比地方特考来的更加困难，而在缺额，地方缺又比中央缺来的更加的多。而且户政事务所年年招考，缺额稳定，因此今天主要就是针对地方政府特考4等的户政事务所来为大家做一个说明。那刚刚提到了户政事务所它目前的一个招考概况之后呢，我们就来了解户政事务所它这个单位到底是在做些什么，跟其他的公家机关又有什么样的一个区别？在座各位应该都有听过户政事务所了吧？其实户政事务所所办理的业务范围可以说是包山、包海、包天、包地、包生也包死。你可能不知道，其实从各位一出生的那一刻起，就已经跟户政事务脱离不了关系了。举例来说，从一开始你娃娃落地的时候，爸爸妈妈是不是要带着你去办理户口登记？接着在我们求学的阶段，父母亲为了不要让我们变成现阶段所谓的一个靠爸靠妈族，带着我们去申请户籍誊本来办理所谓的助学贷款。接着在我们长大之后，有了论及婚嫁的对象，也得要去办理所谓的结婚登记。甚至最后在我们在人生的旅途中画下句点以后，子孙们也得帮你去办理所谓的一个死亡的登记。透过以上的说明，也是要让大家了解到，户政事务所的工作内容，从出生登记、结婚，甚至到最后的死亡等等，都是与民众生活息息相关的一个业务。因此，从户政工作内容可以得知，户政人员就在第一线与民众第一线做接触的一个公务人员。因此，户政人员必须要具备什么？必须要具备有为民服务的热情，以及喜欢与人接触。那在场的同学可能就会想说啊，老师啊，我是很有服务的热忱，那我也真的很喜欢跟人家接触。但是你刚刚提到的，户政要办理的业务范围都是跟民众生活息息相关的，它的业务量这么大，它的会不会很辛苦啊？在座各位都有进入过户政事务所里面，回想一下，当你们在户政事务所办理相关业务的时候，有没有发现，其实以现阶段来讲，户政事务所很强调所谓的什么？很强调所谓的电脑化。因此，今天不论去办理什么样的一个业务，都是采取电脑化的一个作业流程。因此，虽然它的业务量比较大，但是它的工作性质却是相对的单纯轻松。除了工作性质单纯轻松之外呢，户政它的起薪也会较同职等的公务人员来得高。为什么会这样？
因为户政虽然它是基层单位，但它却是专业性的一个单位。以专业单位而言的话，它的起薪也会较同职等的公务人员再来的高出一些些。现在而且刚开始所提到的，户政事务所属于地方基层单位，各乡镇市区就有户政事务所，因此我们也可以说，户政事务所是离家最近的一个公家机关。那现在常常听到很多同学在讲说现在经济这么不景气好工作难找，那到底什么样的工作才叫做好工作？不外乎就要符合以上3点，薪水要不要比较高？薪水当然要比较高。处理的业务性质当然是越单纯、越轻松越好，最好是住家就在公司的隔壁。在座的同学应该没有人不想找一个钱多事少、离家近的好工作吧？那户政事务所不就是你最好的一个选择了吗？谈完了工作，当然我们要了解说，我们努力工作之后会得到什么样的一个回报。在薪资福利的部分，福利绝对是吸引大家准备国家考试一个重大的诱因。那考取4等户政之后呢，你会得到什么样的一个薪水？考取4等户政人员之后，你的起薪大约是在35000到38000之间。跟私人企业来做一个比较，一般现今大学生的起薪就是我们所说的22000，22K。35000 VS 22K， 其实你整整赢了人家1万多块钱了。那接着在福利的部分，户政人员本来他就是公务人员嘛，因此公务人员所享有的薪资福利，户政人员一向也不缺。大家试着想象一下，假设说我们今天都在一家私人企业里面上班，每天除了不停的上班加班、上班加班、上班加班，接着再不停的上班加班、上班加班，会不会很想要休假？当然都很想要休假嘛。各位应该就没有听过户政事务所有在喊加班的吧？其实休假正常不需要加班，也是户政事务所的福利之一。私人企业常采取所谓的一个责任制，加班加到天荒地老，休假日也必须把工作带回家，甚至必须要常常的加班这样子，对休假生活毫无品质。而反观户政事务所，年假固定周休2日，年假最多30天事假，7天病假28天，一年至少你有超过1/3的时间是在休假。重点是什么？重点是这些通通都是有薪假。那谈完了休假呢？接着，既然政府给了我们这么多的一个休假，我们当然要好好的去做一个运用。要不要好好的去玩？好好的交一个女朋友？当然要好好交女朋友嘛。那交女朋友之后，我们会面临到另外一个什么样的一个问题？交女朋友要不要花钱？交女朋友真的很花钱，到底她有多花钱？除了一般生日要送礼物之外，平常的像圣诞节、周年纪念日、情人节、7夕情人节、白色情人节，一年有这么多的情人节，重点是这些情人节通通都要花钱。还好我们政府贴心的想到了这一点，每年补助我们16000块的国民旅游卡。那国民旅游卡到底要怎么用？只要你持国民旅游卡到国民旅游卡特约商店进行消费，不论吃喝玩乐，政府通通帮你做买单，让你可以带着女朋友无忧无虑的到处吃吃喝喝玩玩乐。那随着感情逐渐升温之后呢，爱情的终点当然就必须要踏入坟墓里面去。结婚的部分，公务人员补助全薪2个月，如果夫妻双方皆为公务人员，还可以分别的申请。那至于在结完婚之后，夫妻双方就必须要完成另外一件需要共同通力合作完成的一些事情。没错，就是要结婚，就是要生小孩。生育补助的部分呢，老婆生一胎，政府补助你1胎；生一胎补1胎，生一胎补1胎，生一胎补1胎，一直补助到你的老婆生不出来为止。其他另外像是子女教育补助、升迁以及退休等等，政府都有一个完整的一个福利补助的措施。透过这张表格，各位也可以很清楚的了解到，户政事务所它的薪资福利远比私人企业来的更加的优渥一些。那各位可以花个20秒左右的时间看一下目前他们的一个薪资福利的部分。只要你考取了户政事务所之后呢，你就再也不必担心每个月的休假不够用，薪水不够花，甚至是退休领不到退休金的一个窘境。那户政事务所刚刚提到它这么样多的一个这么好的一个薪资福利以及它的工作内容单纯之外，那各位同学当然要好好把握这次的一个招考机会。以时间上来说，目前的话是4月，距离12月的考试还有大概8个月左右的时间。那到底我们要来怎么准备这些考试呢？
考试考什么？怎么考？我们应该要怎么样来去做一个准备？4等户证里面，共同科目再加上专业科目，一共6科，采取的是平均计分。也就是说，今天不论是共同科目或是专业科目，每一科的比重都是相同的，各位同学都不能够轻易的做放弃。那在共同科目的话，第一科考的是作文、公文以及测验。作文大家要怎么准备？大家都会写作文，但是你要怎么样写得精彩、写得漂亮，写得洋洋洒洒如飞凤，写让阅卷老师激动落泪的送你成绩。当然，试卷简洁，字句工整，格式完整，基本成绩自然就拿得到。另外，看清题目，题目叫你写的是亲情，结果你写的是男女之间的爱情故事，那这样不是也很奇怪吗？抓住题意，提出正面观点，好话换句说，当中如果还能够衍生出自己的想法的话，相信一定会对于成绩有比较好的一个回馈。那第二个，在公文的部分呢？现今公文的命题方式主要以现在政府宪政推行的一个实务政策为主。那这边建议同学除了要谨记好公文格式之外呢，还要多看新闻，注意现今的一个最新的一个时事或是政策的发展。在测验的部分，中国文学历史涵盖数千年，范围如此的广泛，那在整张考卷却只占20分的一个成绩，我们要大方的放弃它，送他20分，我还拿80分，一样很高分。还是高中老师有说过，遇到不会就选 C， 结果到最后10题通通都选 C， 可以这样子吗？当然不可以这样子啊！测验的部分就必须要靠大家勤做题目，培养自己快速阅读以及删错答案的能力。接着在第2课的部分考的是法治与英文，法律、宪法以及英文合计共50题的选择题，单选不倒扣。那在英文，很多同学听到说，共同科目有考英文哦，可是老师啊，我的英文很烂哎。这边告诉同学一个观念，你觉得很弱、很烂的部分，别人不一定可以准备得很好。毕竟英文在整张考卷里面占了40分的比重，当然同学不能够轻易的去放弃它。那英文我们应该要怎么样的做准备呢？单字文法建议同学多看多背，相信在得分的上面也会有比较大的一个回馈。那另外在法序跟宪法的部分呢，法序和宪法是各种法条的根源，宪法是各法条立法的一个依据。那它其实在户政的专业科目上面来讲，都会提到有关于法的部分。所以这边建议同学能够将法序跟宪法做一个读熟。那在之后针对户政的专业科目，比如说像行政法、户籍法规或者是民法亲属这边，都会有比较高的一个回馈。接着在专业科目的部分，专业科目第1科考的是行政法跟行政学，考的是选择题型。选择题型我们要怎么样去做准备？选择题型并不需要把一本书读得滚瓜烂熟，把每条法条背得一清二楚。准备选择题，我们必须要用看的，让脑子里有题目的一个印象。接着我们在考试的时候呢，看到题目、看懂题目、看清题目之后呢，依照我们的平常所学的一个印象来选出一个最正确的答案。那刚刚提到了在共同科目的部分，如果各位能够将法序跟宪法做一个读熟之后呢，相信其实在行政法这一课的话，也会得到一个比较高的一个回馈。那这边呢有一题100年4等地方特考行政法的一个考题，跟大家做个分享。下列何者不得作为行政法之法源 ？A. 空气污染防治法 B. 荒野保护协会章程 C. 违反噪音管制法裁罚准则。注：台北市树木保护自治条例。难道说各位为了解这一题，就必须要将所有的防治法、章程、准则，甚至是条例背得滚瓜烂熟吗？当然不可能嘛。如果说能够透过老师这边带着你有一个有效的背诵方式，那相信其实在得分上，在做选择题的一个得分上面会有一个比较高的一个效果。那在座同学有人想知道自己答案是什么吗？好，没有，那这题答案我们就把它保留下来。接着，在专业科目第2课的部分，考的是户籍法规跟民法亲属。户籍法规这边要怎么做准备呢？原则上，户籍法规它的法令条文并不多，各位在条文的部分就是尽量的把它背清楚。那它会用什么样的方式去考你呢？户籍法规它会用时事的方式去考，所以各位只要能够将法条读熟，在考试的时候就只要将实例带入法条当中去作答，就会比较轻松一些的。
那另外，在第二科民法亲属这边，民法亲属考什么？民法亲属考的是亲属之间的关系。在座的同学，家庭生活应该都很幸福嘛，看大家充满着洋溢的笑容，应该是还不错。今天我的生活不幸福，家庭生活也不美满，那我要怎么样跟我老婆可以离婚离得明明白白、清清楚楚，依法有据？谁来教我之离婚 how to do？ 宪法民法976条，婚姻解除之事由以及方式。婚约订定后，再与他人订定婚约或结婚者，又不是在你8点档，怎么可能呢？2，为结婚契约者，是说结婚当天，我老婆好像比我还早到现场。3，生死不明已满1年者，刚刚出门前才跟老婆 kiss bye。4，有重大不治之病者，前2天医院检查报告刚出炉，医生说我老婆身体壮得像条牛一样。5，有花柳病或其他恶疾者。6，婚约订定后成为残废者。7，婚约订定后与人通奸者。这个不行，这样子我会戴绿帽子。最后一个，婚约订定后受徒刑之宣告者。有了，所以说，今天如果我想要跟我老婆离婚，我就是要让她得病，让她残废，抓她坐牢。当然不是要教大家回去之后用这一招跟自己的老婆就是做一个这样子的切割，而是要告诉各位同学，法律条文如果说能够透过一个比较生活、比较有趣的方式去做一个背诵的话，其实会比你单纯的死背要来得更有效果一些些。而且，民法亲属里面，地方政府特考4人户政，它只考民法亲属这一篇，而民法总共有总则、债权、物篇、亲属跟继承这5篇，它只考了1篇，其他4篇都不考，范围自动帮你做删减，有没有比较简单？当然有比较简单嘛，对不对？而且另外啊，其实像这边告诉同学，申论题跟选择题到底差别在哪里？其实选择题就好比是问你有几根头发，我们必须要一根一根的数清楚，一根都不能少，少了1根就是错误的答案。而申论题型呢，其实就好像是你的手，老师在课堂上给你一个完整的骨架，那骨架外面所长出来的肉，就是你自己透过内化吸收而长出来的一个东西。这边给同学一个小小的叮咛，在选择题的部分，就大家尽量就是在作答的时候，题目看清楚，尽量不要的出错。在申论题型的部分，题号标清楚，行话换句说。为什么叫你题号要标清楚？国家申论试卷机制由原本的7章改为8章，每章是22行。今天即便你整个申论题型写的试卷写的洋洋洒洒、完完整整，但是你的题号却标明不清，难不成你还要透过阅卷老师来帮你找题号、帮你找答案吗？第2点，行话换句说，老师在课堂上教的都相同，你在作答的时候也会呈现一个一样的答案。当然的，试卷老师他在给你分数上也都是差不多的。那你要怎么样跟别人不一样，拿出比较好的一个成绩？行话换句说，老师教给你的，用自己的方式去转换，甚至去做延伸，我相信在得分上面会有比较高的一个成绩。刚刚针对了户政它目前的一个招考概况、工作性质以及它的薪资福利跟考科这边做了一个简短的介绍之后呢，这边要跟同学提醒一点，其实准备国家考试，并没有各位想象中的这么的遥不可及。很多人常常在讲说报名人数这么多，入学率这么低，要怎么考？考不上的啦。如果今天各位抱持的是这样的一个想法的话，那考取对你来说真的就是遥不可及的一场梦了。今天，如果你想要考取，你必须要透过什么？必须要透过专业的辅导单位来提供你协助。为什么各位今天要选择志光？很多人准备国家考试的方式是透过自己买书回家读，常常读的有一段没一段的，等到考试之前才发现自己怎么准备都准备不完。今天各位选择志光的完善课程规划，从最开始的基础课程到正规，甚至到最后的总复习课程，每一个时间都帮你做好了时间上的安排，只要跟着老师授课的一个进度。老师帮你读书，带着你读书，给你一个
给你一个完整的课程规划，你在准备上其实也会比较的有时间上的一个完整规划。那在第二点的部分，一流名师现场授课，我们考试主要考试是为了什么？当然是为了要能够快速的考取，而不是为了做学问。今天而不是为了要做学问。今天你要怎么样考试？考试的所谓考试的技巧就是读书的技巧就相对的比较重要。今天什么地方很重要要读，而什么地方则可以快速的去带过。透过志光优秀的师资群告诉你，带你读书，帮着你读书，把一本500-600页的参考用书浓缩成精华的50-60页。那同学是不是会比你在自己一个人拿着荧光笔把整本书画到处都是重点来得更有效率一些？第三，平常考勤的关怀讲座，为什么要举办这些关怀讲座？最新法条的修订、时事的更新，甚至是实务案例的探讨，借由这些考勤关怀讲座，让你了解、掌握第一手的考勤讯息，甚至是可以提升你对于新闻的一个完整度以及熟练度。另外，借由老师的平常测验以及回家作业的部分，平常测验跟回家作业可以提升你对于考题的一个熟练度。另外，透过志光老师也会借由批阅同学的一个作业成绩，批阅他的答案，批阅他的回家作业，修正你错误的一个答题技巧，也可以增进你在平常测验，也可以增进你的对于考题的一个熟练度，以及增加你的一些解题能力。另外，还会邀请上榜生进行反班分享。为什么需要上榜生做一个反班分享的讲座？藉由这些成功者上榜的一个经验，可以告诉你，虽然每个人的准备方式不一样，但是如果你可以从这些上榜生的反班分享当中，找出适合你、属于你的一个关键做法，其实你在读书上面也会更有方向，以及更有效率。志光提供了这么多丰沛的优质教学资源，就是为了要让上榜生能够顺利的一个考取。另外，志光还提供了什么给你？志光提供了读书会，协助同学在课后组成读书会，借由课后的讨论，彼此之间教学相长，亦或者是提供自修教室，让同学能够在一个比较自修教室能够让同学有一个比较舒适明亮的一个自修环境进行阅读。那志光提供这么多，就是为了要让考生能够在准备考试的期间安心准备，无后顾之忧。那这边呢，其实我要跟各位同学做个勉励，在最后的这8个月里面，大家真的要好好把握户政事务所它的一个招考机会，因为好好把握户政事务所它目前的一个招考机会。同时呢，我也在这边勉励各位同学，在国家考试上都能够顺利考取金榜题名。谢谢大家。